你的小故事，我的大新闻，欢迎收看 Pebble 公民新闻报。以木器闻名的桃园大溪，有百年的木工历史。木艺生态博物馆举办工艺周，邀请日本的工艺团体来台摆摊，促进台日交流之余，也欢迎民众一起体验工艺之美。位于桃园大汉溪畔的大溪，早期是内陆港口，水运发达。自20世纪初。木家具产业开始兴起，流传至今已超过百年岁月，拥有独一无二的丰厚人文底蕴。木艺生态博物馆为推展台湾工艺传承与创新，带领民众看见传承百年的木工艺文化。大溪的这个木器工艺已经有上百年的历史了，那我们希望大溪的这个木工艺城镇的这样一个特色可以被大家认识。打开大溪工艺活动，让民众实地走访大溪在地工艺工厂，有台日双方工艺团体的国际工艺交流。工艺市集有来自日本的工艺界，石川的山中地区的一个工艺，带来他们的木的相关的工艺作品跟我们大溪交流，然后现场也有很多手作的工艺摊位，我们希望大家能够来大溪可以体验工艺，因为我们是手做一个八品，就是让我们磨木头，对，最后有上色这样子，那回去可以放花，或是好像精油也可以放。透过一系列寓教娱乐方式，传递相关知识，继续让更多人认识大溪工艺产业文化。文资团体七里岸文化工作室发现许多拆迁的老屋中蕴藏珍贵的七里岸石，他们将石材保留起来，送往当地国校和媒合，作为古迹修复的建材，推广七里岸石的保存和再利用的可能性。坐落在北投区的富邦承德大楼，近期正在拆除。当地的文史工作者为了旧有建筑的岩石得以保存，一起合作把七里岸石保留后送往传承文化深耕多年的立农国小存放。学校后续会做改建，已经谈好就是可以用的石材会运到学校来放，这样每年3年级的学生就会碰到这样的课程，这样，所以我们就会一直。学校其实是需要石材的地方。谢延山先生教导我们如何认识石头，如何打石。一块重达200公斤左右的岩石，经过铁锄工具敲敲打打，坚硬的石头瞬间被劈成两半。对于七里岸石了解非常的透彻。沙地不同啊，伊的沙粒可细腻，啊，伊也可以磨刀啦，会用的磨刀的。习惯我们可以做多久。李根林先生为了保存这些文化资产，结合在地人，把七里岸石活化再利用。有一个荣光公园旁边有一个建案要拆老屋的当下，刚好芦洲的保和宫要做市定古迹的修复，所以我就帮他们牵线，他们就自己去谈，这样他现在古迹也修好了。现在这些历史悠久的石头宝藏不仅是文化的象征，可再次被利用当建材，重要的是还可以保留存放在七里岸，也代表着它是当地的瑰宝。